第76章要命的歌声。听见倒吊人的话语，克莱恩内心突然咯噔了一下，有了不好的预感。他没去熬什么人设，放下马灯，从衣兜里掏出2张便签纸，揉成团状，分别塞进了左右耳朵内。见格尔曼斯帕罗没做询问，直接照做，阿尔杰忍不住松了口气。与内心感慨和经验丰富的家伙合作真是省心又省事，哪怕有疯狂称号的冒险家，也听得进合理的话语，知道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他正要将手里还有点温度的死老鼠扔向迷幻风铃树，吸引对方去捕捉，忽然看见旁边灌木杂草摇晃，钻出了一只黄皮黑纹的老虎。叮叮当当的优美风铃声里，那老虎一步一步地走向了前方的奇怪树木。他动作正常，目光呆滞，有种无法描述的邪意感。阿尔杰见状，垂下手臂，暂时放弃了丢出那只死老鼠的尝试，忍着剧烈的头痛，冷静地看着那只黄皮黑纹的老虎，在越来越急、越来越响的悠扬声音里，走到了迷幻风铃树前方。他蹲了下来，抬起右爪，啪地弹出尖利的指甲，往自己脖子上划了一下，鲜血汩汩流出，而这老虎仿佛失去了痛觉，继续拉扯爪子，让伤口变深变长。然后他开始一点点剥去自己的皮毛，露出血肉模糊的赤裸躯体。风铃声渐渐平息，那些枝丫突然活了过来，向着下方蔓延，一根根扎入了老虎失去皮毛保护的让人不忍直视的身体内。早就做好准备的阿尔杰当即抽出腰间的短刃，张开嘴巴，嘶哑高歌道：冲击，冲击，冲击，大海啊，冲击灰而冷的岩石！冲击，冲击，冲击，大海啊，在岩石脚下崩裂！注意！他的歌声粗犷豪迈，但又完全不在调上，与人类与生物的正常认知完全违背，并自带噪音般的有金属质感的轰鸣声，充满了让人烦躁、让人恶心、让人头痛的力量。那株迷幻风铃树的枝丫同时颤抖了一下，齐齐往后收回，似乎要蜷缩在一起，随之响起的美妙铃声少许的冲淡了可怕的噪音。阿尔杰旁边的克莱恩虽然用纸团堵住了耳朵，并主动收敛了灵性，这一刻也额头血管暴跳，心里瞬间冒出想弄死歌唱者、想毁灭眼前一切的冲动。而且他的脑海有被撕裂的感觉，皮肤下的肌肉和血管轻微的自行蠕动了起来。别人唱歌是要钱，倒吊人先生唱歌是要命啊！克莱恩用吐槽对抗着内心的暴躁。冲击，冲击，冲击！阿尔杰每一个单词的迸发，逐渐靠拢了浪潮拍击礁石的声响，一道又一道银白的闪电随之落下，仿佛一阵又一阵的喝彩。银白相继亮起，齐齐劈到了迷幻风铃树表面，劈得这奇异的树木止不住的颤动，劈得它枝条的摇晃僵硬混乱，难以发出整齐的催眠之音。阿尔杰抓住这个机会，丢下死老鼠，向前伸出了手中的短刃。呜的风声炸响，一道道无形的利刃嗖嗖嗖奔了过去，斩在迷幻风铃树最顶端最靠近躯干的那根枝丫上。咔嚓，那拳头大小的没有颜色的半透明果实直直掉落，被一股强风卷起，飞向了阿尔杰掌中。那表面布满眼睛般裂缝的树木随之凝固，剩余的枝丫同时垂下，失去了活力。果然，只要事先搜集和掌握了正确的情报，灵智相对不高的超凡植物比同样层次的动物要好对付。阿尔杰拿出预备好的金属小桶，收好了迷幻风铃树的果实，然后他侧身转头看向格尔曼斯帕罗道：我们继续。他的话语突然中断，往前对应的词组消失在了他的喉咙里。这一刻，他看见格尔曼斯帕罗冷峻的脸庞略有扭曲，棕色瞳孔旁的眼白微微染红，似乎随时会爆发，随时会向自己动手。阿尔杰的精神一下紧绷，缓慢吸了口气，将刚才的话语补充至完整。我们继续往前走吧。格尔曼斯帕罗低雅回应，率先绕过进入枯萎状态的迷幻风铃树，走向黑森林深处。他没有去弄树皮、枝干等富有灵性的材料，因为后续肯定还会遇上不少超凡生物，而他又没有所谓的储物神器，当然要保留空间给更有价值的收获。再说，身上带的东西太多太沉重，明显不利于发挥小丑的敏捷。可惜啊，那都是没生命的材料，没有自己的血液，没法进入格罗塞尔游记。倒是可以用密偶将他们带进去，但这非常麻烦，不利于后续的探索。克莱恩一边无声感叹，一边平复情绪，从倒吊人歌声的残余影响里摆脱了出来。
这是他前后两段人生听过最难听、最刺激的歌唱。如果倒吊人再持续1-2分钟，他不敢保证自己还能控制得住殴打对方的冲动。仅凭纸团堵住耳朵和收敛灵性，只能减弱影响，没法真的隔绝。就算是失聪者，也一样能听见，这包含了灵性层面的交流。这应该就是海洋歌者最难以防御的能力。再加上一旦出现，肯定已躲不开，只能提前规避的雷击，这个序列5也相当强了。不过，倒吊人先生的歌唱感觉为什么和精灵歌者夏塔斯的完全不一样？克莱恩一边总结和分析刚才的经验，一边产生了些许疑惑。这个时候，提着马灯走在他旁边的阿尔杰也忍不住考虑起一个问题：我该怎么扮演海洋歌者？沉默的氛围里，两人在长满蛇鳞般的粗大树木间快速往前，向那片古老遗迹靠拢。有航海家在旁边，克莱恩省下了补杖寻路的精力，专心的戒备着周围可能突然出现的攻击。幽黑无声，很有恐怖故事感觉的环境下，两人不知前行了多久，发现黑森林内的树木开始有规律的逐渐稀疏。这与他们之前遇上那条半神给予蛇时的状况并不一样，那里是树木一下稀疏，显得很突兀，这边是渐进式的，给人一种快离开黑森林的错觉。穿过这片区域，就到那古老遗迹的边缘了。阿尔杰打破安静，说了一句。他顿了顿，状似随意的补充道：根据我的经验，越靠近那里越危险。我之前发现的半神级超凡生物痕迹都是在这附近找到的，不过很奇怪的一点是，那古老遗迹的边缘完全没有超凡生物活动留下的线索。至于它的深处，我就不知道了，这大概率是那古老遗迹内有更加恐怖的存在，那片区域是它的领地，所以其他生物不敢靠近。克莱恩在心里咕哝道，他对这次探索的危险程度是有预感的，事前也在灰雾之上做了相应的占卜，得到的启示是有波折，有问题，但安全离开的可能不小。等倒吊人说完，克莱恩低笑了一声道，你应该能知道我的猜测是什么。他没有多说什么，进入了杂草丛生、树木稀疏的区域。阿尔杰默然走于旁边，愈发相信自己对格尔曼斯帕罗的判断是正确的，又冷静又疯狂。前行几十米，他们忽然看见马灯光芒的尽头出现了一双幽蓝色的眼睛，那是一只蹲在树木枝干上的黑色狒狒，它毛发天然卷着，头部长出了一片又一片黑色的晶体，这些晶体往上生长，没有规律的簇拥成了奇异的冠冕。一看到这黑色狒狒，克莱恩和阿尔杰就同时有了想低下脑袋的冲动，似乎不敢直视对方，只觉那是这片森林的主宰，是自己的领主。领主，阿尔杰依靠精神之鞭戒指带来的剧烈头痛，摆脱了影响，忙往左侧迈步，试图让开正面，将这不知品种的超凡生物留给格尔曼斯帕罗。这是他们之前的约定，可是他明明是往左迈步，最后却成了往前行走，而且双腿一瘸一拐，似乎突然就需要拐杖了。下意识间，阿尔杰抽出短刃，让一片片锐利的锋刃嗖嗖嗖奔向了那黑色的卷毛狒狒。就在这个时候，那只狒狒咧开嘴巴，露出了笑容。半空的锋刃突然变向，或向左偏，或往右飘，或向上浮，或往下沉，完美避开了目标。克莱恩看到这一幕，放弃了用正常办法靠近的计划，左掌手套一下变得透明，身体也随之无形。阿尔杰停止了应激而发的行动，看见格尔曼斯帕罗戴半高丝绸礼帽的身影陡然浮现于黑色卷毛狒狒的身后，双方的距离不到5米。紧接着，那黑色的卷毛狒狒身体豁然僵硬，仿佛失去了大半控制权，他甚至艰难地抬起手掌，半挖向自己的眼睛，半试图扭曲着什么。而格尔曼斯帕罗已趁他迟缓，抬起了右手握着的铁黑色左轮，用深邃幽暗的枪口瞄准了他的头部。然后，这位疯狂冒险家没什么表情的扣动了扳机。注意，节选自丁尼生冲击，冲击，冲击。第77章黑暗里的危机。砰！巨大的枪响回荡在树木稀疏的开阔地带，向着四面八方传播出去。如果是正常的岛屿，正常的夜晚森林，此时肯定会有许多鸟类被惊起，扑棱着翅膀，在野兽的嘶吼里盘旋飞舞。可这里依旧安静，安静到似乎不存在活着的生物。而那只黑色的卷毛狒狒，脑袋突然炸开，血浆、大脑与碎片猛地向着四周洒落，让那片区域仿佛下了一阵急雨。他头部的黑色晶体同样碎裂，没有一块完整。克莱恩弯折手臂，缓慢收回了还冒着火药烟雾般的桑中左轮，
看着变异卷毛狒狒比人类更健壮的身体扑通倒下。旅行靠近，怨魂强控，加抓住机会的桑中致命一击，就等于瞬杀。克莱恩并不是为了炫耀本身实力才这么做，而是通过刚才的观察，认为这只变异的卷毛狒狒能力特殊，如不趁他对自己没一点了解，快速将它解决，那他有极大的可能扭转战局，让事情变得相当棘手。而这在一座危险的原始岛屿上，是必须尽量避免的情况，因为谁也不知道激烈的战斗会引来什么东西。所以，克莱恩在怨魂附身变异的卷毛狒狒后，放弃了操纵灵体之线，用更漫长时间、更加稳妥、更加不留痕迹解决对方的尝试，直接拉开击锤，用桑中左轮抓敌人受怨魂影响产生的僵硬与迟缓，效果和他预计的一致，中途可能的意外也和他想象的一样。那只变异的卷毛狒狒确实有足够的能力通过扭曲或混乱摆脱怨魂附身的不利局面，并让子弹的轨迹变得没有规律，强行避开他的身体。可惜，他这所有的努力都还没产生作用，就戛然而止。克莱恩抓住那短暂的呆滞，果断迅猛地发动了致命一击。如果他改为操纵灵体之线，那事情的结局很可能不是这样。为此承受一个弱点也值得了，而且越往后走，越大概率动用桑中左轮，比起在危险环境下才发现自己害怕什么，提前弄清楚问题，适应并规避类似的处境，是更好的选择。克莱恩让铁黑色的手枪自然下垂，两三步走到了变异卷毛狒狒的身旁。这个时候，在怨魂的控制下，这超凡生物的非凡特性在加速析出。阿尔杰提着马灯，远远看到这一幕，好几十秒都没有彻底回神，脑海内凝固的始终是格尔曼斯帕罗手中铁黑色左轮枪口冒出火花，变异卷毛狒狒脑袋随之崩碎的画面。最开始时的混乱遭遇就已经让他明白，这只超凡生物的层次要高于迷幻风铃树，是相当不容易对付的类型，自己与他战斗必须足够谨慎，足够小心，而且未必能赢。可格尔曼斯帕罗在2-3秒内就解决了战斗，迅速的仿佛只是在练习射击。同为序列5，这样的差距简直让他无法相信。短距离的传送和一定时间内控制住对手的奇怪能力，配合那把威力惊人的左轮，效果超乎想象的可怕。如果是第一次遇到，我也肯定会被瞬杀。而即使有了准备，要想抗衡也不是那么容易。最好的办法还是提前用歌声大范围无差别影响周围，让格尔曼斯帕罗没法那么顺利的完成传送。不愧是赏金5万镑的疯狂冒险家，哪怕没有愚者先生提供的帮助，纯粹靠自己也不比地狱上将差，甚至更强。阿尔杰收回思绪，边假设自己处在变异卷毛狒狒的位置，考虑该怎么应对，边无声感叹了几句。比起别人的讲述和自己做出的猜测，亲眼目睹的情况似乎更有说服力，更有震撼感。卷毛狒狒的尸体内，破碎的黑色晶体中，一点点微光飞快析出，凝聚在一起，变成了紧握的半透明的漆黑拳头。这拳头直观的给人力量感和邪意感，上面的纹路、光点与支架看似遵循着正常的规则，却又充满违和的意蕴，似乎潜藏着大量的疯狂与混乱。黑皇帝途径的序列5混乱导师，不知道我这次获得的弱点是什么，希望不要太奇葩。6个小时内，桑中可以随便使用了。克莱恩一边咕哝，一边弯腰拾起了那团非凡特性，将它装入提前准备好的金属盒子内。他其实可以试着放牧这变异的卷毛狒狒，看能否获得混乱导师对应的非凡能力，替换掉手套内的腐化男爵，但最终还是放弃了这个想法，因为他不知道这超凡生物曾经做过什么，是否应该接受折磨。刚才的遭遇属于战场上的碰撞，你死我活很正常，但放牧是一件让灵非常痛苦、渴求解脱的事情。克莱恩有自己的原则和坚持，不会轻易去做，总是谨慎的选择目标。当然，在他心里，智慧不高的生物与人类是无法等同的，即使尝试着放牧，也不会过不了心里的坎。但是之前的许多经验告诉他，坚持自身的原则，不放松对自我的要求，不仅仅是道德方面的问题，还是防备失控洪水的堤坝。不能因为觉得没什么就打擦边球，一点点小事累积，最终会酿成大错。这个疯狂混乱的神秘世界里，做事不是给别人看的，是为了自己。一个人可以欺骗别人，欺骗神灵，但骗不了自己。不知道观众途径的高序列能不能骗自己？克莱恩思绪一转，
就要拿出藏在胸口的格罗塞尔油剂，将变异卷毛狒狒的血液涂在那表面。就在这时，他心中一紧，脖子后面的汗毛一根根立了起来，这是强烈的危险预感。而这样的预感里，克莱恩脑海内并没有浮现对应的画面。不好！克莱恩心里瞬间蒙上了一层厚厚的阴影，他眼前所有的事物都像隔了一层暗色的玻璃，顾不得去考虑发生了什么事情。他垂于身侧的左掌表面，手套再次变得透明，他身影一下无形，旋即浮现于倒吊人阿尔杰身旁，探手抓住了对方的肩膀。这一刻，阿尔杰也察觉到了异变，心脏收缩膨胀的仿佛风暴的源头，血液潮水一样奔涌于动脉和静脉内。与此同时，他看见格尔曼斯帕罗抓住自己肩膀的右手，从指甲盖开始，一点点变灰，一点点失去光泽，就像是黑森林内随处可见的那种石头。而他的双腿、膝盖僵硬，肌肉凝固，仿佛已不再属于他。两人的身影迅速透明，消失于原地，进入了色块浓郁、分明叠加的临界，快速往古代遗迹的方向穿梭。忽然，克莱恩眼前红、绿、黑等颜色层叠的场景奇异地统一为了深黑，并呈现出细密的纹理，就像根根分明的乌黑长发。乌黑长发，一股凉意从脚底窜起，克莱恩毫不犹豫带着倒吊人脱离灵界，回到现实。落于一片碎石和杂草混杂的区域，不远的地方是一片坍塌了大半的建筑。他的眼角余光中，倒吊人腰背以下已变得灰白，如同石雕。啪！克莱恩打了个响指，点燃了几十米外的一丛杂草，准备直接跳跃过去。这个时候，他心头突然一震，身体竟不由自主颤抖起来。那腾起的火焰于现在的他而言是那样的恐怖。桑中左轮这次带来的弱点是怕火。眼前暗色的玻璃越来越厚，克莱恩还未来得及摆脱恐惧，就感觉呼啸的狂风从身下卷起，让他和阿尔杰同时飞腾，越过无形的界限，进入了那片古老遗迹的周围区域。砰！两人同时落地，摔出了石头砸中石头的响声。他们心中浓厚的阴影随之消失，周围潜藏于黑暗里的危险潮水般退去。呼！克莱恩舒了口气，看见已蔓延至肘弯的灰白一点点淡化，一点点缩回，感觉身体的状况在脱离相应的环境后正飞快恢复。他的背心汗水淋漓，已浸湿衬衣。而最让他感到恐怖的是，他甚至不知道刚才袭击自己的是什么怪物，用的是什么能力。是桑中左轮的枪响惊动了周围的某个怪物，或是于黑夜里主宰森林的那位。还好他不敢进入这片古老遗迹所在的区域，这也不是太好，这说明古老遗迹的深处真的有让刚才那位都畏惧的事物。等下做好随时撤退的准备。克莱恩动了动双手，缓慢站了起来。这时阿尔杰也摆脱了那层灰白，回头望了眼来出道，那片区域在石化我们那片区域。石化？克莱恩若有所思地点了下头，迈步走向那片坍塌了大半、长满了杂草和藤蔓的建筑，并低沉回应了一句：现在的问题在前方。阿尔杰没有多说，加快脚步，沉稳地行于他的侧方。靠近之后，克莱恩望着那片建筑，目光扫过了那些尖顶、那些石柱，以及那些依旧屹立的残破墙壁。他停顿下来，状似随意地问道：你觉得这片遗迹原本是什么建筑？阿尔杰默然了几秒道：教堂。一片教堂。第78章谁的教堂？一片教堂。和我的判断一样。克莱恩望着前方的遗迹，无声自语了两句。此时穿透沉积雾气的些许绯红月光洒在那些半坍塌的建筑上，比之前浓郁了不少，愈发接近血色。克莱恩保持着格尔曼斯帕罗标志性的冷峻感，没有情绪起伏地开口道：你们之前探索的是哪里？说话的同时，克莱恩瞄了眼倒吊人手中久经磨难却没有破碎的马灯，被火焰映出的光芒照得下意识缩紧了肌肉和皮膜。虽然那火焰始终被厚实玻璃和金属栅栏隔绝着，但依旧让他有点畏惧。阿尔杰没去注意格尔曼斯帕罗的细微变化，抬起握着短刃的右手，指着那片废墟里最为完好也最宏大的建筑道：那里那栋建筑也只剩下主体，让人无从知晓它原本的平面布局是什么样子，只能从目前残余的部分判断它有墙体厚实、恢宏巨大、窗口窄小等特点，而且曾经拥有过高塔和钟楼，外表朴素，形制古老。这是第4纪早期的一种建筑风格，
在风暴教会的典籍里有过记载，据说那个时期各大教会都广泛的采用类似的形制来修建教堂。阿尔杰对这片遗迹印象深刻，这么多年来翻过不少图书，掌握了一定的情况。它最大的特点是上神庙下墓葬，生与死统一在了一起。不过我无法肯定这古老教堂的内部和我描述的一样，因为我没有深入过，这或许是第3纪遗留下来的建筑风格。克莱恩做出一定的猜测，当先走向了那门洞异常高大的古教堂遗迹，将马灯甩在了身后，只享受光芒，不承担火焰。两人很快就沿着层高夸张的灰白色石质台阶来到了门洞前，看见了里面残存的古典石柱和同心多层拱券。克莱恩没急着进去，左手探入兜里，拿出一枚金币，让他在指缝间翻转跳跃，嘴里似乎有念叨什么。突然他铮的一声弹起了那枚金币，边摊开手掌等待对方下落，边侧头对倒吊人道：你们是依据什么判断这座教堂的深处有价值不低于亵渎之牌的物品？说完之后，他望了眼掉落至掌心的金币，随意的将它收了起来。阿尔杰指了指里面道：我说过，我当时的实力不如麒麟格斯，深入的程度自然也不如他，无法知道他究竟看见了什么，只能从他的一些话语判断里面有非常珍贵非常重要的事物，而且至少得有真正序列5的层次才有可能获取。不过入口附近的壁画和地上的痕迹也许能说明一些问题。克莱恩点了下头，走入了绯红月光无法直接照到的幽深门洞，身上披着的黑色风衣随之轻微后扬，阿尔杰则提着马灯，紧握短刃，跟随其后。穿过门洞，克莱恩借助穹顶破口处垂落的赤红月华，看清楚了前方是个进深不小的大厅，支撑他的古典石柱已倒塌断折了小半。他的尽头不是圣坛，也没有往上的阶梯，一片黝黑，难见细节，似乎在深入地底。不是上神庙下墓葬，神庙和墓葬都在地底，无法判断，必须下去才能知道。克莱恩下意识往左右看了一眼，发现两边各有一扇侧门，但他们通向的区域已完全垮塌，无路可行。入口附近的壁画和地上的痕迹，他记起倒吊人刚才的话语，斜行2步，放出隐形状态的怨魂塞尼奥尔，借助他的夜视能力打量起墙上残留的壁画。那壁画的背景是巍峨宏伟的山峰，顶端有蒙着层层光辉的巨大十字架，十字架的前方立着道雄伟异常的身影，周围则簇拥着被生双翼、4翼、6翼的天使。这克莱恩只是粗略的瞄了一眼，就有了强烈的熟悉感。类似的壁画他曾经见过，在毒神者阿蒙的陵寝内。定神在瞧，克莱恩迅速找出了不同，这里没有代表阿蒙和亚当的2个婴儿，也没有12翼的天使，十字架前蒙着神圣光辉的雄伟身影，双手捧于胸前，拖着一块古拙朴素的石板。那石板被画得极为模糊，却有一种既古老又年轻，既神圣又邪异的感觉，意蕴极为矛盾。石板，克莱恩瞳孔略微放大，脑海里闪过了一个专有名词：亵渎石板。这应该是那位远古太阳神白银城崇拜的创造一切的主。果然，亵渎石板和他有着密切联系。不知道这是第1块亵渎石板，还是第2块。克莱恩大致明白了这片教堂属于哪位，也开始相信这遗迹的深处可能藏着很珍贵很重要的事物。他收回塞尼奥尔的视线，让这个密偶转而看向地面。那一块块石板上除了布满裂纹，还残留着一些奇怪的痕迹，它们呈暗红色，人类额头大小，时有交叠，一直往大厅尽头延伸过去。这一刻，克莱恩脑海内自然想象出了一幕场景：一位位虔诚的信徒匍匐于地，往前爬行，每走一段距离就用额头重重撞击地面，撞出鲜血。见格尔曼斯帕罗目光回转，不再打量，阿尔杰试探着问道：远古太阳神。与此同时，他莫名觉得格尔曼斯帕罗侧方有阴冷之风吹来，怀疑周围有潜藏的幽影或者怨魂。联想到那只变异卷毛狒狒被奇怪控制的事情，阿尔杰隐约猜到了点什么，但没有说出来。听见倒吊人的问题，克莱恩本想低笑一声，回一句你也可以称呼他创造一切的主，全知全能的神，但旋即察觉到这语气和用词更接近愚者，而非格尔曼斯帕罗，遂克制住了自己，只是微微点头道：这不难看出阿尔杰无声舒了口气，对这座教堂深处埋葬的那件物品愈发期待。两人同时做出决断，齐齐走向了大厅的尽头。等到靠近，
克莱恩终于看清楚，那里有一层层往下的台阶。地下区域，他言语简洁地问了一句。阿尔杰摇了下头道：“我无法肯定，我没有下去过。”麒麟格斯虽然有尝试深入，但不到10分钟就回到了这里，气息变得相当虚弱。克莱恩若有所思地点了下头，随口说道：“你和他似乎很熟悉，换做别人这么说，阿尔杰肯定当没有听到，不正面回应。可在他心里，世界格尔曼斯帕罗是愚者先生的眷者，他的问题也许代表着那位存在的意思，必须慎重对待。”斟酌了几秒后，阿尔杰低沉说道：“我和他是同乡，在同一个小教堂内做过仆役。那里的牧师是位易怒暴躁、喜欢惩罚仆役的人，麒麟格斯接受不了，偷偷逃走，成为了海盗。还有这么一段过往啊！倒吊人先生也是有故事的人。”克莱恩没做深入的询问，在无比安静的废墟教堂内，沿着阶梯一层层往下走去。虽然他的脚步声已非常轻微，但在这样的环境下依然明显，远远荡开。很快，两人走完了阶梯，又看见了一个有拱券的门洞。门洞两侧分别立着2道黑影，静静的、无声的、永不改变的立着。克莱恩和阿尔杰同时停住了脚步，望向那2道黑影，发现是2尊石像。他们都是男性，通体呈灰白色，一个穿着水桶状的全身盔甲，一个披着较有近代风味的夹克，表情都充满痛苦，眼睛凸了出来，仿佛在瞪着什么。看到这一幕，克莱恩突地打了个激灵，想起了之前在外界的遭遇。他和阿尔杰也出现了石化的迹象，幸好及时摆脱了影响，没有真的变成雕像。这不会是有同样遭遇的人类吧？如果我们刚才被石化，是不是也会被搬入这座古老教堂的地底，几百年几千年不变的看守着一个门洞？那石化的力量不是在畏惧这片遗迹吗？克莱恩莫名恐惧，头皮隐有点发麻。他控制住表情的波动，侧头看了眼倒吊人，发现这位粗犷的海上男子瞳孔同样有变大，握着短刃的手也明显紧了不少。倒吊人先生也有相同的猜测啊，不需要我再说明什么了。克莱恩指了指门洞道，里面可能还有更多的石质雕像。阿尔杰点了点头，半担忧半开玩笑的说道：“只希望不要看见我们的，如果我们一边坚信自己摆脱了石化的效果，一边又在地底区域看见自己的雕像，那就是一个恐怖故事。”克莱恩想了2秒，对倒吊人道：“你有夜视能力吗？”他真正的意思是，马灯的光芒在纯粹黑暗的地下部分非常显眼，容易引发不必要的变化，所以如果有夜视能力，最好熄掉火光。而这隐藏的含义，他相信倒吊人先生能够品得出来。阿尔杰坦然回答道：“有一位能深潜的水手途径序列者，必然有夜视的能力。”克莱恩看了他一眼，没有开口，但表露的意思已是非常明显。那你为什么还要用马灯？阿尔杰郑重回应道：“一是误导敌人，当他们看见我使用马灯照明时，会本能的认为我没有夜视能力，等到他们破坏掉马灯，努力创造出黑暗的环境后，我就可以给他们一个惊喜了，真阴险啊！”克莱恩一时竟找不到语言应对。阿尔杰继续说道：“二是防备类似白银城的情况，纯粹无光的黑暗里也许藏着极致的危险，有道理。”克莱恩没再示意对方熄灭马灯，当先越过那2尊石雕，在他们凝固着痛苦的眼神里，步入了通往地底区域的门洞。因为不知道石化雕像究竟代表什么，也不清楚被石化的人是否已彻底死去，克莱恩没有尝试打碎它们，收获可能存在的非凡特性和神奇物品。第79章墓葬厅的画卷。通过门洞进入地下区域后，克莱恩和阿尔杰眼前就再没有一丝自然光线，这里的顶部相当完好，缺乏破口，穿透雾气的绯红月光无法照入。阿尔杰随即将手中的马灯提高了一点，使前方宽敞却看不到尽头的甬道染上了明显的昏黄。克莱恩一眼望去，至少发现了6尊石像，他们有男有女，通体灰白，就连衣物都仿佛雕刻而成。这些石像里面有精灵，有巨人，有风格偏古代的人类，除了表情都凝固着痛苦与绝望，毫无相似之处。被他们这样眼珠毫不转动的看着，再联想到他们曾经也可能是活生生的存在，克莱恩就背脊发寒，觉得甬道的深处，黑暗统治的地方，似乎有一个恐怖的怪物正张开嘴巴，等着自己2人主动走入他的肚中。收敛住波动的情绪，克莱恩和阿尔杰谁都没有说话，从一尊尊面容扭曲的灰白石像间穿过，一步一步向前移动。走了10几秒，因为有马灯的光芒，
克莱恩无需借助怨魂塞尼奥尔的夜视能力，就能看见两侧的墙上有一幅幅残破的、暗淡的壁画。这里面有几幅相对完好，让人能分辨得出具体描绘了什么。它们的主体毫无疑问都是那蒙着层层光辉的巨大十字架，或立在十字架前的雄伟身影。这模糊又庄严的身影，或面对着淹没了城邦、淹到了山腰的洪水，或脚踩着分裂成块的大地，或仰望着上方的星空，与深邃黑暗里透出的一只又一只邪异、疯狂到极点的眼睛对视。末日来临时，远古太阳神拯救世界的画面，这和小太阳他们在真实造物主神庙内发现的壁画有相似之处啊。或者，这是你抄我，我抄你，大家都没放弃过往这方面靠的努力，反正要强调自己曾经是救世主，是最值得信仰的神灵。克莱恩的视线在墙上快速移动，自身则慢慢进入了甬道的深处。阿尔杰也在观察那些残破的壁画，突然，他压着嗓音，低沉开口道：“我怀疑真实堕落造物主对自身的描述有参照这些内容。”果然，大家的看法是一致的。克莱恩让桑中左轮斜垂，笑笑道：“我不会觉得意外。”他和白银城信仰的那位造物主很可能存在某种联系。阿尔杰认同了格尔曼斯帕罗的判断，两人继续往前，努力的放轻了脚步，可四周依然有些许回响，并在极端安静的氛围里，向着远处荡去。就在这时，克莱恩灵感一动，当即上前2步，挡在了阿尔杰前方，将马灯光芒遮掩了大半。不到2秒后，他听见沉闷的响声由远及近传了过来，咚咚咚，地面轻微震颤，越来越明显。然后，克莱恩看见前方走出了一道近4米高的身影。他同样通体呈灰白色，体表雕刻着甲片式的花纹，头部长着山羊尖角，嘴巴仿佛猎犬，于半张半合间露出獠牙。而他最吸引人注意的是那双燃烧着红光的眼睛和6对灰白色的附魔翅膀。咚咚咚，这怪物拿着7、8米的石质长戟，缓慢进入了甬道。他每一步踏下，都能让大地摇晃，将沉重的感觉传递向四周。克莱恩虽然之前没见过实物，但还是一眼就辨认出了这是什么。这是6翼石像鬼，它的核心结晶是密友大师的主材料之一，它拥有的非凡能力必然极为特异，难以防备。而从它的外表体型和构造材料看，正面战斗的能力肯定也很强，并且不怕大部分伤害。他只要一个滑步撞过来，并砸出沉重的石戟，就能制造恐怖的伤害。克莱恩左手舒张了一下，没急于给出反应。他和阿尔杰同时停留于原地，一个用身体，一个用衣物，将马灯的光芒遮得很是微弱。咚咚咚，那6翼石像鬼没有望向两人所在的地方，横着穿过了甬道，脚步声逐渐变远。果然，他的感官并不强，难怪当初麒麟格斯能深入地底又顺利返回。克莱恩等到脚步声再难察觉，才重新前行，越过了那十字路口。其实，以他现在的实力和装备，以他对目标的了解，杀死一只6翼石像鬼不是太危险的事情，并且还有倒吊人可以提供帮忙。他之所以放弃攻击的打算，是他不知道这地下区域究竟有多少只6翼石像鬼，一旦战斗，如果动静较大，也许会惨遭包围，那样一来，只能依靠旅行强行逃离了。而且若是惊动了让附近超凡生物都不敢靠近这片遗迹的存在，麻烦会指数级增长。控制自己的贪婪是冒险探索的前提之一。对于疯狂冒险家如此冷静、如此理智的表现，阿尔杰也是相当欣慰。愈发怀疑对方肩负着愚者先生的一些命令，所以才克制住了攻击6翼石像鬼的冲动。他表现得越冷静，遇到真正目标时肯定越疯狂。阿尔杰念头一闪，跟着格尔曼斯帕罗通过十字路口，笔直前行。两侧的壁画依旧残破，依旧贱货地讲述着那位远古太阳神的伟大与神圣。终于，克莱恩和阿尔杰抵达了甬道的尽头，这里有一扇对开的7、8米高石门，上面会刻着与死亡、与安眠、与结束、与新生、与开始有关的各种符号。一处墓葬，克莱恩扭头对阿尔杰道。阿尔杰点了下头道，也可能是一处神庙。很显然，他也在怀疑这里的神庙与墓葬是统一的。两人眼前的那扇灰白石门并没有完全紧闭，有露出一道可供小孩通行般的缝隙。阿尔杰瞄了瞄自己的身板，主动走了过去，放下手里的马灯，插好那柄短刃，将双手按在了大门一侧。他缓慢吸了口气，膝盖弯曲下来，
手臂肌肉陡然膨胀，无声无息间，那缝隙变得宽敞了不少。克莱恩看到这一幕，略微挑了下眉头，颇有点诧异，因为倒吊人的推门竟没有制造出一点声音。他不怀疑一位海洋歌者的力量，却不认为这对开的石门与地面毫无接触。视线下移，克莱恩看见门底缝隙里多了一滩较为粘稠的液体，悄然弄出了润滑效果。倒吊人先生做事很缜密啊，这是航海家的能力，还是海洋歌者的？他应该还有用风卷者的能力制造气垫。所以刚才的开门无声无息，克莱恩大致明白了原因。他靠拢石门，没急于进去，通过宽敞的缝隙打量起里面的场景。映入怨魂眼帘的是侧方区域，那里摆着一排灰白色的石棺，果然是地底墓葬厅。有没有柔和神庙暂时还不知道。克莱恩一边想着，一边用左手抽出了莱曼诺的旅行笔记，上面有适合对付死亡领域相关事物的非凡能力。与此同时，他用银笔快速制造灵性之墙，封锁了铁质卷烟盒，以免里面的阿兹克铜哨让那些安眠的死者一个接一个爬起。阿尔杰也重新抽出了那柄短刃，将左掌覆盖于侧面，往前划了一下，轻微的噼里啪啦声响起，那柄短刃缠绕起了张牙舞爪的银白电蛇。两人很快做完了相应的准备，扮演着疯狂冒险家格尔曼斯帕罗的克莱恩当先通过门缝进入了墓葬厅。当然，在他进去前，怨魂塞尼奥尔已经作为哨兵，在墓葬厅内转了小半圈。对密友大师来说，有了密友，就不用在很多事情上冒险了。这处墓葬厅高处有渗透水液，显得很是潮湿。内部分为左右两个部分，各自摆了12具灰白色的暗沉石棺，中央则有一块空着的圆形区域。相应的地面似乎存在着一幅精美复杂的图画。克莱恩没有靠近，并抬手制止了阿尔杰，然后操纵怨魂塞尼奥尔显出身形，快速飘荡到那个圆形区域的半空。血值上降，阿尔杰的脸庞肌肉豁然抽动了一下。虽然他对此早有猜测，但亲眼看见时还是难以控制下意识间的反应。此时塞尼奥尔降低了高度，看清楚了中央区域的地面描绘着什么。那幅图画色调阴暗，背景是隐隐绰绰的一道道模糊身影，主体则是一张长条桌，长条桌上躺着一具背负光辉十字架的身影，旁边围了3个笼罩着阴影的人。他们一个英俊朝气，一个威严豪迈，一个长着白色的胡须，显得很有智慧，可3双眼睛都透着难以言喻的邪意感。行为同样如此，他们一个扯下了那身影的手臂，塞入口中，咬得满口是血；一个捧起了脑袋，吸食着脑浆；一个挖出了还在跳动的心脏，饥饿的啃咬着。与他们相对，那身影的胸腹间裂口又长又宽，盘坐着一个阴森黝黑的婴儿，那婴儿正咀嚼着一截肠子，鲜血淋漓而下。这4位似乎察觉到了有人在窥探，目光同时望着上方，仿佛在注视每一个看到这画卷的生灵。第80章另一个角度的神话。透过怨魂塞尼奥尔的视线看清楚那幅图画时，克莱恩的心跳陡然加快，扑通的声音激烈到连他自己都能听见。作为一名善于解读启示和象征的占卜家，他只觉体内的血液在疯狂往自己头部奔涌，让脑袋发胀眩晕，似乎正阻止着进一步的思考。可就算是这样，也有虚幻的属于他自己的声音于他脑海内回荡，充满惊惧。那被分尸吞食的身影，应该代表着远古太阳神，代表着白银城信奉的创造一切的主，全知全能的神。而围在他旁边的3道邪异身影，我曾经见过。在贝克兰德的地下遗迹内，在封印着恐怖恶灵的地方，他们以雕像的形式存在，不像这幅图画上那么邪恶，分别代表着永恒烈阳、风暴之主、知识与智慧之神。忽然间，克莱恩记起了曾经获得的一个名词，因直面永恒烈阳而获得的名词——纯白天使。这不会吧？难道永恒烈阳曾经是远古太阳神身边的天使？小太阳之前提过，他在下午镇听到一位造物主的圣职人员用忏悔和预言的口吻喃喃自语着一些事情，其中有这么一句：王们平凡到属于黄昏的宫殿内密谋。永恒烈阳原本叫做纯白天使，也是天使之王，也背叛了那位造物主。而他和风暴之主、知识与智慧之神，以及那个不知道代表着哪位存在的黝黑婴儿，攫取到了最大的好处，分食了白银城造物主的尸体。各大教会的典籍里都有记载，这3位最古老的神灵是由原初造物主的精神分化而成。
这从某种角度上来说，似乎是对黑历史的一种暗示。如果我的猜测是真的，那么风暴之主和知识与智慧之神应该也是白银城信仰的那位造物主，远古太阳神身边的天使之王。或许该称呼他们为风天使和炽天使。这么一来，8位天使之王就齐了：暗天使、纯白天使、风天使、炽天使、空想天使、石天使、命运天使、红天使。从小太阳听到的话语和这些天使之王各自的后续来看，似乎除了阿蒙和亚当这2位神之子，其他的天使之王都背叛了那位造物主。这位远古太阳神也未免太惨了一点吧。不过这幅画未必是真的，说不定是污蔑、存疑。不知道那坐在远古太阳神腹中的黝黑婴儿又代表着哪位？感觉真实造物主嫌疑很大。克莱恩瞬间想到了很多，越是深入的思考，越有种扭头就走，假装从来没有看过那幅图画的冲动。这一刻，他内心难以遏制的恐惧，甚至让他产生了永恒烈阳风暴之主、知识与智慧之神正从星界投下目光，注视着自己的幻觉。这幅画是谁留下的？谁能知道这么多的隐秘，并且立场明显在远古太阳神这边，一直追随这位白银城造物主，并始终信仰着他的其余天使和圣者？克莱恩背后冷汗沁出，身体竟有点微微战栗。阿尔杰虽然观察能力不如正义小姐，但也是经验丰富的非凡者。于这需要高度警惕和戒备的环境里，不难发现格尔曼斯帕罗出了点问题，略显异常。怎么了？他压低嗓音开口问道。克莱恩突然有点被惊醒，一边让怨魂塞尼奥尔移开视线，一边指着那枚摆放石棺的圆形区域道：你看一眼就明白了，能让格尔曼都站立的图画，我看了会不会直接失控？他没有阻止，而是建议我看，应该是问题不大，但是不排除他已经失去理智，只是装得像个正常人的可能。阿尔杰瞬间闪过了好几个念头，最终还是提着马灯，沉稳的向前迈步，走向中央区域。7、8步后，他看清楚了那幅色调阴暗的图画，也就是3、4秒的功夫，阿尔杰握着短刃和提着马灯的双手难以自控的颤抖了起来，就像是得了某种脑部疾病。他曾经在塔罗会上于世界格尔曼那里见过6位正神的人类雕像，自然辨认得出啃食手臂、撕咬心脏、吸食脑浆的3道人影，分别是风暴之主、永恒烈阳和知识与智慧之神。虽然他曾经在麒麟格斯的胁迫下做过对教会不忠的事情，虽然他加入了塔罗会，越来越远离风暴之渊，相信愚者先生，谋求着更强的力量、更大的权势，虽然他屡次出卖教会情报，并在某些事情上消极怠工，但始终觉得自己还能算风暴之主的信徒，只是不太虔诚，不够狂热。而这一刻，他发自内心的认为自己犯下了毒神的严重罪行，差点恐惧的自挖双眼。不直接自裁，说明我真的已经变成了伪信徒。阿尔杰没敢多瞧，转过身体望向格尔曼斯帕罗，嗓音残留战栗的问道：那3位都是天使之王？我没法给你肯定的答复，我只能告诉你永恒烈阳与纯白天使有密切联系。克莱恩较为含糊的回应道。果然，阿尔杰顿觉风暴之主、永恒烈阳、知识与智慧之神曾经是天使之王的可能极大。至于格尔曼斯帕罗没法确定这方面情况的事情，他并不奇怪，也不意外，毕竟对方只是卷者，不是愚者先生。阿尔杰正要开口，忽然听到了刺啦一声锐响，这就像是有人在石棺内用指甲抠着盖子。不是好像，就是这样，撕啦滋啦滋。左右两侧共有3具石棺发出尖利刺耳的摩擦声，然后那沉重的灰白色棺材盖或被掀开，或直接炸裂，3道扭曲的身影站了起来。他们之中的一位披着近乎变灰的古朴白袍，脸庞腐烂的坑坑洼洼，脖子上、额头上、手背上长满了一只只幽深的眼睛。与他同侧的那位手掌巨大，指头粗壮，像是由木头雕成，表面则覆盖着一层黄绿色的脓液，并往旁边弥漫出可以腐蚀石棺的同色雾气。另外一边的那位身穿破烂的棕色夹克，戴着顶有白色骷髅头的3角帽，多处皮肤已彻底烂掉，露出白骨。他的衣物底下，他的裤子里面钻出了一条又一条滑腻粗大、镶嵌鱼鳞的触手，并自然地散发出威严、狂莽、暴虐、恐怖的气息。这甚至让克莱恩有种面对风暴途径高序列的感觉，可他本身的状态又似乎达不到这个层次。这3位纵石棺内爬出来的侍者，
同时将目光投向了格尔曼斯帕罗和阿尔杰所在的方向，一个周围银白大亮，电流噼里啪啦作响，一个在数不清的眼睛内映照出了两人的身影，一个则让黄绿色的雾气往外扩散，并制造出一条条棕色的藤蔓。与此同时，咚咚咚的脚步声急促又沉重的奔了过来，似乎有一位6翼石像鬼正赶向这边。克莱恩见状，没有一点慌乱，拿着莱曼诺旅行笔记的左手探入衣兜，戳破灵性之墙，仅用2根指头就夹出了阿兹克铜哨。紧接着，他手腕一抖，将这枚铜哨扔向了大厅另外一侧。不出意料的看见3位气息恐怖的异变侍者，仿佛久经训练的猎犬，同时转向奔了过去。阿尔杰看到这一幕，目光先是一凝，旋即做出决断，丢掉马灯，大步狂奔，冲向了门口。他的经验告诉他，格尔曼斯帕罗能同时对付那3位可怕的侍者，而自己需要做的是去拦住6翼石像鬼，不让他干扰到疯狂冒险家的战斗。砰！阿尔杰刚来到门边，就看见那对开的高大石门4分5裂，一只提着7、8米长10几的6翼石像鬼直接撞了进来。他当即吸了口气，眼中怒意燃烧，身体肌肉膨胀，在狂风的助力下向前冲了过去，并挥出了缠绕银白电光的短刃。砰！他避开沉重砸下的石戟，连拳头带短刃同时劈在了那6翼石像鬼的下腹部。一时之间，电光闪耀，石屑横飞，阿尔杰随之倒飞了出去，而6翼石像鬼前冲的势头也被强行中断。噗！阿尔杰重重摔在了地面，因及时制造出气垫，没有受到较为严重的伤害。而这个时候，那3位侍者已聚拢在一起，抢夺起阿兹克铜哨。克莱恩看着他们，平静地翻开莱曼诺的旅行笔记，让朝上那面停留于有复杂花纹和符号的焦黄纸张上。这是刚记录没多久的半神级能力闪电风暴。然后克莱恩握着桑中左轮的手掌分出一根指头，轻松地划过了那页笔记。与此同时，他望着那3位抢夺阿兹克铜哨的变异使者，低沉地和他们打了声招呼。拜拜！滋滋滋的声音里，一道又一道银白闪电凭空跃出，交织在一起，化成风暴，笼罩了阿兹克铜哨所在的那片区域，笼罩了那3位异变的侍者。整个墓葬厅瞬间被照得仿佛白昼，甚至让阿尔杰差点睁不开眼睛，并被那狂暴恐怖的气息震得本能站立。借着风的帮助，眼中风暴成型的他弹了起来，又一次冲向了试图攻击格尔曼斯帕罗的6翼石像鬼。